1915年12月，一名叫陶吕德的法国人以开发农业之名来到北京，他的真实身份是法军退役少校，此行目的是与北洋政府秘密谈判招募中国劳工的事宜。此时，第一次世界大战激战正酣，英、法、俄等协约国军队在与德、奥等同盟国军队作战中损失巨大，不但需要补充武器弹药，后方及补给线上还奇缺劳力。战争打响之后，又出现了人力的缺乏。那么一个是缺乏前线能够扛枪打仗的士兵，同时也需要什么呢？后方或者在前线为这些士兵做饭、做军服、抬伤兵这些人。那当时欧洲呢没有这么多劳动力，那怎么办呢？他们又把视野转到了东方。最开始英法的解决方案是调这个印度人和安南人，就是当时越南人。那么一个是英国的殖民地，一个是法国的殖民地。然而，由于印度和越南地处热带，来自这些国家的劳工到欧洲后水土不服，很多人生病甚至死亡。英国海军部的一个军官提出来，说是我们可以用中国的劳工。据说这个军官曾经在美国参观过中国劳动的场面，就当时太平洋铁路。他认为中国人吃苦耐劳，而且也比较适应欧洲的气候，而最重要的呢，学习能力也比较强，又听话。所以当时呢，这个英法就联合跟中国政府就提说，我能不能从你们国内招一些劳工？当时袁世凯还在世，他答应英法等国，中国虽无出兵欧洲之力，但可以提供物质及劳工援助。由于中国尚未参战，招募华工事宜最初由半官方机构负责。袁世凯的心腹梁士仪控制的惠民公司与法国签订了招募20万华工的合同。英国人则利用其在山东威海的租界地，设立了大英威海政府招工局，并利用教会网络，悄悄在山东、河北等省招募中国劳工。招募这些人的这个要求很严，英法说这个欧洲啊，大家都在战争期间，营养也不好，医疗条件也不好，你这些人如果身体不行，都死了，弄过来也没用。所以当时要求当时这些中国人的身体要强健，不能有任何的身体残疾和疾病。与此同时，另一支中国劳工大军则从东北等地被招募到更加寒冷的俄罗斯。19世纪60年以后，俄国呢开始了资本主义发展，一个很重要的就是修铁路。那么又没有这个劳动力怎么办呢？当时恰好是有大量的来自山东、河北、河南的人闯关东到了东北，于是呢，俄国政府到今天的黑龙江、吉林去招募华工到俄国去打工。后来干脆他们就在山东、在河北、在赤峰就设置了招募点。1917年，运载华工的法国亚瑟号游船在地中海被德国潜艇击沉，北洋政府正式对德宣战，劳工输出也由半官方转为公开招募，更多华工被送往欧洲及东线的俄国。从中方来讲，基本上我们采取了一个派遣华工去支持他的战争，而不是我们直接派军队去参战。据载，当年被英法及俄罗斯等国招募的中国劳工加起来达数十万人。在欧洲，据不太完全统计吧，14万华工，而在俄国呢，15万华工。俄国这15万人呢，应该是从19世纪90年代开始陆陆续续的到的俄国的。法国学者马亚尔在第一次世界大战在法华工中这样描述中国劳工的成分：尽管中国观察家发现，在劳工行列中混有学生、失业的低级公务员，
在中国旧科举考试体系中获得低级文凭的人出现，但被英国人和法国人运送到法国的中国劳工，大部分都来自贫穷的农民家庭。最多的还是那个农村的那个农民，有一部分呢在城市里面是做这个苦力的，下人啊，就比如像人力车夫啊，等等这些，还有一些有少部分呢是在工厂里面做工的工人，有一部分呢是退伍的军人，有少部分是青年学生，他们还有一部分是这个匪盗，这些人。那么，对这些背井离乡的贫苦中国人来说，此去是福是祸，吉凶如何呢？1916年8月，第一批中国劳工抵达法国马赛港时，法国报纸曾这样报道：这些华工是通过仔细挑选而招来法国，他们大部分来自中国的北方，他们比安南人更加能忍受我们国家的气候。另外，医疗体检报告结果认为，绝大部分的华工身体健壮，这对我们国家继续在那儿招工是一个好消息。然而，对这些年轻的中国劳工来说，噩梦却从此开始了。据载，当年赴欧洲的14万华工中，有近10万分配给英国军队，3万多由法军支配，余下的1万人借给了美国赴欧远征军。一名英国军官这样描述他眼中的中国劳工：他们穿着棉袄，腿上系着绑腿，戴着小圆帽和皮耳套。这些外来者的气色非常差，他们的工具引起了大家的好奇和诧异，主要就是些竹竿，竹竿上挂着货物，有2个人挑着，米袋、梁木、木板和其他货物在竹竿中间摇晃着。他们是被称之为叫做苦力，就是他们所干的事情是最辛苦的活，最下层的这个活。这个词儿呢拼出来叫苦力，这个字怎么写呢？就是 COOLIE， 苦力。当时每个华工都被用中外文编一个号码，用机器打印到铜片上，然后制成镯子套在劳工手腕上。合同期内，这个号码即代表劳工本人，相当于身份证。雇佣国根据号码付工钱，分配衣食及工作。合同期满回国时，才能用机器把铜镯卸下。法国学者马亚尔这样记录应招华工的收入：苦力一天工作10小时可以挣1法郎，这差不多是英国普通士兵工资的1半。虽然这些受雇于英国人的中国劳工自己负担饭食和住宿，但他们仍然没有得到任何医疗补贴，而且如果由于健康原因中断工作6个月后，每月的津贴也会终止。华工们拿的是最低薪酬，干的却是当地人最不愿意干的苦活。当时法招华工多被安排到施耐德、雷诺等军工企业，英招华工则几乎全部被投放到前线。他们挖战壕、修工事、野战救护，乃至掘埋尸体、清扫地雷，凡战争所需，无所不为。到欧洲去的话，他这个签协议的时候做的是不上战场，只是为战争做服务。但是实际上呢，他们在前线做的事情比那些士兵呢有的还危险，还辛苦。曾为英招华工当翻译的张邦勇后来这样回忆中国劳工的处境：挖战壕的地方已在敌人步枪的射程之内，战壕挖好之后，英兵才进来，所以我们实际是在最前线。轮班睡觉时也只得站着睡。
中国劳工的吃苦耐劳给西方雇佣者留下深刻印象。英国陆军部报告称，中国劳工是所有外国劳工中最优秀的。英国记者维克菲尔德写道：“每一位华工都是顶呱呱的多面手，能忍难忍之苦，工作风雨无阻，冷热不惧。”法军司令福煦则在给法国总理的信中写道：“华工是非常好的劳工，他们可以成为最好的士兵，在炮弹的狂射之下，他们仍能保持很好的姿态，毫不退缩。”然而，雇佣者对华工的赞赏却未转化为尊重。法国学者马亚尔描述，欧洲人往往是带着优越感看待中国劳工的，经常站在自己的立场上采用种族主义的态度。当时，很多应招华工平日除蓝色工作服外，被禁止穿平民服装，也不能像普通人一样进咖啡馆和酒吧。法国市民德瓦吉里曾在日记中描述，这些腿上缠着交叉布带、头戴小圆帽、衣服褴褛、无精打采的中国苦力，被结实而趾高气扬的英国军官和士兵手持短粗木棍在两旁压着，就像狗赶羊群一样的劳动。一名英国军官甚至直言不讳地说：“你对中国佬越好，他们越不买你的账，因而绝不能善待。”一些在法的应招华工因不堪虐待曾发生暴动，被当地报纸指控为黄祸，引起所在国居民极大恐慌。此外，由于华工大多来自中国贫苦农村，没有文化，身上不免沾有一些赌博、酗酒，甚至打架斗殴的陋习。多年后，一名法国人回忆，他还是小孩子的时候，母亲告诉他，中国人都是疯子和野蛮人。这些华工到了欧洲之后，也出现了很多闹笑话的事情，比如说电灯、自来水。电灯是要用蜡烛来点吗？自来水为什么一打开就有呢？欧洲人认为中国人不讲卫生，认为这些中国人呢，几乎整天不洗澡。他们不识字，连这个中国字都不认识，主要说那个西洋文啊、英文和法文啊，这样一个误会呢，造成了双方的一种敌视，甚至，比如像这个英国军官叫华工做事的时候呢，他说英文呢 ，Come on, let's go， 过来，我们走，现在走。这句话里面，他们呢有一个说出来的这个音呢比较熟悉 ，go。那么这华工一听说这怎么我们在这个地方干最辛苦的活，那这个还把我们当个狗。那么，如何才能使这些大字不识的华工们提高素养、改变陋习，以摆脱被歧视的命运呢？此时，一名叫晏阳初的中国留学生来到法国的华工们中间。晏阳初是四川巴中人，曾考入香港大学。1916年得北洋政府资助，赴美国耶鲁大学攻读政治经济学。从耶鲁大学毕业后，正逢欧洲战场急需华语翻译，于是晏阳初应聘来到法国。后来呢，他是被分配到了这个法国的北部一个叫白朗的一个地方，这个地方呢有5000华工，对华工呢就是做这个翻译的工作。晏阳初后来成为中国著名平民教育家及乡村改造运动奠基人，而他从事平民教育的起点，恰是从一战期间教授中国劳工识字开始。中国有一个传统，就是家书抵万金嘛，他们绝大部分都是中国的下层，不会写字，所以就请晏阳初写信。另外呢，就是战时的情况啊，或者一些新闻呐，那华工他也需要想了解，有时候就请那个晏阳初跟他们读报，读西洋报纸。随着晏阳初的名声传开，
找他代笔的华工越来越多。有时候他写信的话，一个晚上要写100封信。后来他想，不如我教会他们识字、写字。于是，晏阳初在留法勤工俭学领袖李时增支持下，在华工中间办起了识字班。从数字开始，1、2、3、4、5，这样子教他们怎么读，然后呢教他们怎么写。没有书写的东西，他们就是用那个手走这个笔，在大腿上来画。哎，晏阳初写一下，他就大腿上那么画一下。最初，很多华工觉得识字很难，常来上课的仅有数十人。学了3个月的时间呢，他要进行考试，考2个内容。第一个内容就是考他们读和写，第二个呢就是他自己做一种报纸教他去读，看能不能基本上能够读下来。反正35、36个人吧，通过了这样一个考试。为吸引更多华工参加识字班，晏阳初在第1期识字班结束时，特组织了毕业仪式，把这些华工都召集起来，对这35、36个人跟他们发毕业证书。这个毕业证书而且不是由他来发，请英国的军官来发。这英国的军官平时都是趾高气扬的，他们都瞧不起，甚至可以打骂的是吧？那个军官呢，对这些华工35、36个人呢，就相当于大学的校长为毕业生发毕业证书一样的，非常隆重，非常正式。华工们被震动了，更多人开始报名参加晏阳初的识字班。到了第2期的时候呢，大概有100个人就报名了，后来就是说到200个人、300、400个人，后面一期的话，大概有1000个人这样报名了。与此同时，这些华工在国内的亲属也破天荒第一次收到了华工们亲笔写的家信。此外，晏阳初等还自筹资金，用白话文编印了《华工周报》。1919年，他离开法国返回美国深造时，曾收到一封华工的来电。65房是一个什么概念呢？华工讲，这是我在法国做这个战士服务3年多的这个全部积蓄。晏阳初后来感慨地说：“我发现了一个新人物，这个新人就是苦力，是苦力教训了我。我不但发现了苦力的苦，还发现了苦力的力。他们最需要的不是救济，而是发扬他们的潜伏力。生意人知道开金矿银矿的重要，忘记了脑矿。”就在晏阳初教授在法华工识字的同时，在东线战场被招募到俄罗斯的中国劳工们，却正投入一场保卫新生苏维埃政权的战斗。1917年，正在东线与德国作战的沙俄国内发生2月革命，沙皇尼古拉2世被罢黜。11月，列宁领导的布尔什维克又在彼得堡举行武装起义，推翻临时政府，建立了苏维埃政权。1917年10月革命之后，俄国爆发了内战，有6万中国华工，他们响应了当时的布尔什维克的号召，参加了布尔什维克保卫苏维埃政权的军事行动中。当时这6万人几乎散布在当时的俄国的各地，东到海参崴，西到乌克兰，南到黑海，北到摩尔曼斯克。当时，苏俄各地甚至出现了一些由在俄华工组成的战斗军团。最有名的就是任福臣团。任福臣是山东人，他在1918年的时候，为了保卫苏维埃政权，就是战死在遥远的国度。他的遗体呢，就埋在了乌拉尔的维拉车站附近。这
这些中国的华工可以说是彻底的改变了中国人在俄国人心目中历史上形成了那么一种消极的、否定的、停滞的这样的一个形象。一战结束后，赴欧洲及俄国的华工们大部分陆续回国，但有些人却永远回不去了。据统计，一战期间仅死于炮火、疾病、劳累等应召华工，有名有姓的就达9900多人。在法国夏加莱省、索姆省等华工曾涉足的战场，有56处公墓留下了1791个葬有中国劳工的墓穴，很多墓碑上只刻有华工签订合同时的编号。英国议会在战后的会议备忘录中曾说，华工比其他有色种族的劳工担当了更大的风险，但是他们甚至连几块小小的军功章也未能得到。战争对于任何一个国家，对于任何国家的民众来说都是一个灾难。这些华工正好是风华正茂的时候离开自己的国度，来到欧洲参加战争，间接的也好，被动的也好，实际上面都是一种奉献。他们所做出的贡献应该是载入史册。除派遣华工外，一战期间，北洋政府还向境外派出了唯一一支军队——中国参战军。这是一支后来被人遗忘的军队。1917年之前，中国就已经在为参战做军事准备。日本给中国当时段祺瑞有2笔借款，叫第一次军械借款、第二次军械借款，武装了大概得有2个师、3个旅，这样几万人。俄国发生10月革命后，协约国为干涉苏维埃政权、巩固对德作战的后方，要求段祺瑞政府与日本共同出兵俄国东海滨省。段祺瑞呢，就是组织从这个参战军里面分出一支部队，第一次2000，后来是1000，一共3000人，跟日本组建联军去占领海参崴。当时，北洋政府从上海派出海荣号巡洋舰驶抵海参崴，陆军驻崴支队则从北京出发，进驻双城子及伯利等要塞。没想到几个月后，德国向协约国投降，战争结束了。最终，中国参战军没放一枪一炮，又陆续撤回国内。海荣号巡洋舰后来参加了中国的抗日战争，于1937年9月自沉于江阴水道。一战期间，就在各国列强在欧洲火并的同时，中国国内却上演了一出民族经济复兴大戏。这是怎么回事？其中又有什么特别的故事呢？